OK，我们来讲那个第四讲啊，是那个来构建一下这个微信扫码实例。当然了，我们这边的话只是一个基本构建啊，包括一些封装的东西跟大家讲一下啊。这个后面讲解二维码显示、回调啊、实现都会用到啊，相当于一个搭建一个基础功能。OK，我们这边的话，首先来新建一个 project，我们这边用 Spring Boot Next，这边的话我们叫。然后这个名称的话，我们叫微信，扫码啊，随便取啊，叫微信。哎，这个名字有了啊，微信登录啊。这边的话，我们选几个呢？一个是 Web，肯定是需要的啊。然后这个的话，我们叫模板引擎是用 TimeLeaf。就这几个就够了。Finish，我们 New Window 啊，然后原先这个 Window 我们关掉。这边的话啊，我们看一下，这个的话我们选二啊，这个三不好啊，三的话有时候加载不出来啊，我们用这个前一版本的。然后这边的话，这几个还不够啊，我们这边还要加几个依赖。跟大家讲一下啊，这个的话，一个是 HTTP client 啊，这个是我们一个发送请求的一个价包啊，发送请求、接受请求一个封装价包啊，处理 HTTP 的啊。然后这边的话还有个 FastJSON 啊，处理 JSON 的。OK 啊，这两个。然后的话，我们这边来新建一个，这边的话其实弄错了啊，这边的话我们改一下，这边不能这么干啊，刚才忘了改了，这边要改这个，加把改一下啊，OK，这个我们可以删掉啊，然后的话，我们这边有几点啊，一点是。我们新建一个模板啊，我们就叫 index。OK 啊，然后 index 这边的话，我们这边有几个啊，看一下这个吧啊，看一下网页源文件啊。这个 title 的话啊，我们可以后台取一下啊，当然我们这边为了用模板引擎，我把这个搞一下。OK，然后这个，然后这个我们到时候这个 controller 后台啊。搞一个 title，OK 啊，这个的话，这个地方的话，我们是会搞一个像这样的微信扫码登录测试啊，哎，我们直接复制过来啊。这边的话有几个啊，一个是，这边的话需要一个按钮图片，我们因为是转发的，所以的话，我们可以放在 static 下。这里下面搞一个 images，OK 啊，然后的话啊，我们这边后台来写一个请求啊。请求的话，我们写在那个，算了，我先建个包吧啊。这个叫 controller，然后这边建一个类叫 index controller，OK 啊，然后的话，我们这边加下注解，这个叫根目录请求处理啊。
然后这边的话搞一个，到时候我们一个根目录请求啊，返回一个 mod underwear。Request mapping。OK， 然后这边的话 ，model underwear MAV 等于 new model underwear set wear name index。然后这边的话，刚才我们搞了一个那个 title 啊，这边添加一下。扫码登录测试 OK 啊，然后我们来请求一下看看啊，看看行不行啊。这边的话哦不对啊，不对啊，还有一个 application 啊，这个不用了啊，我一般都用 YAML 啊，看一下啊，80然后 contest pass 用干。然后我们来运行一下啊 ，run， run 完之后，哎，你看是不是这个出来了啊？包括这个 ，OK。然后第二步，我们这边来封装一些东西啊，封装一些公共的啊，这边最基本的啊，我们这边有一个。微信的配置到时候要来读取，然后封装一些请求啊。这个配置的话我们放在那个 resource 上，这边有几个配置， app id 啊， secret 啊，然后 redirect url 啊，这是最这个的话是最基本的几个配置啊。这个好像有点问题啊，这是不对的。OK 啊，应该是这个样子啊。这边的话，看一下啊 ，directory URL， 可能不小心被我碰了一下啊。OK 啊，这个待会儿再看啊，后面我们会讲到的时候再用啊。这三个，这个是两个申请到的啊，这个是我们自己定义的啊。然后的话，然后我们再封装一些啊。这边的话，我们再封装一个 entity 啊。entity 的话有几个，我先给大家 copy 进去看一下。这边有几个，一个是 access token 啊， access token， 是那个看一下啊，先是最先从 http param 讲起啊。这边的话有几个标识，然后这边重要的是几个接口的一个封装啊。这几个接口的话分别是网页授权回调地址啊，这个的话是连接的是那个通过这个的话会显示那个二维码啊，这个是这个请求啊，可以给大家看一下。OK 啊，就请求 code 啊，这是一个。然后的话，这个是通过 code 或通过 code 获取 access token 啊，就是当用户啊允许登录的时候啊，我们要获取那个 access token。就这个啊，然后最后一个是那个通过，就是通过那个 access token 和 open ID 获取那个用户信息啊，这个请求上一讲都讲过啊，就这儿啊。当然呢，这边的话没详细啊，没详细，详细的这个在这儿啊，在这儿啊，看一下，就这边啊。OK 啊，这是三个接口，然后知道了 access token 的话啊，我们这边你看 access token 这边会有三个参数啊，我们这边会封装了一个实体啊 access token，
哎，就这三个参数啊。这个是那个封装的啊，然后 result 啊，这个的话是那个返回的一个封装啊，然后这个的话是个人信息的一个封装啊，OpenID、Nickname 啊这些封装啊，因为你到时候用那个 FastJSON 啊，直接给获取数据啊，到对象里面去方便一点啊。这个的话是在这儿啊，给大家看一下。返回的用户信息啊，就这么多啊，也进行了一个封装啊。OK，这几个实体啊，这个到时候我们后面讲的话也会再继续讲一下这些东西啊。这些东西按照我这边封装直接搞就行了啊，自己封装的话还是比较繁琐啊。然后还有个 utility 啊，这边的话还得封装一些工具类啊，我们看一下工具类啊，工具类的话 utility 有几个啊？当然，这些的话有些了解一下啊，这个还是比较复杂。首先的话，这边有一个 AES 加密啊，这个的话是一个专门的学科啊，那个加密解密啊，这个加密解密的话，我们这边的话是有一个，给大家看一下，一个叫 state，防止攻击的啊。这个 state 的话，我们这边。用那个加密解密啊，因为带过去的时候生成一个 state，然后返回的时候啊要验证一下，OK 啊，就加密解密用到的。然后 base64 啊，这也是涉及到这个加密解密的啊。然后一个日期的一个处理啊，日期的一个工具类，获取各种日期。然后 HTTP client 的话，就是我们这个请求这些接口啊，都用 HTTP client 啊，这个基本上都用这个啊。然后 protease utility 的话，我们这个是读取配置文件啊，读取这里面的配置文件。OK 啊，这边的话啊，这边的话，我们今天暂时掌握到这儿啊，大家把这些东西先了解一下，然后后面的话我们就开始，把那个实现给来大家讲一下啊，包括直接发布到服务器来测试啊。OK，就在这儿啊。